兄弟们，今天去搬空调、搬微波炉。兄弟们，上班第一天要迟到了。这么多台冰箱全部搬完，这是咱们中国的海信冰箱，都是国货。我爱上班，我爱上班，上班让我很快乐，让我很快乐。我爱上班，我爱上班，上班让我更进步，让我更进步。我爱上班，我爱上班，上班让我充满活力，充满了动力。我爱上班。午休啦，就吃个饭。兄弟们，中午窜访莫纳什大学，去他的食堂吃一顿，会不会被保安拦下呢？我们的人脸能不能通过识别系统？到莫纳什大学了，兄弟们。突然发现一个问题，就是我们进入这个莫纳什大学啊，是进出自由，没有门卫，也没有围墙啊，想进来就进来，也没人看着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我要吃肉肉，就要吃肉肉，吃饱才有力气和你逛遍这地球。你别嫌我太重，要嫌我太……我爱劳动，我爱劳动，劳动让人充满活力，充满了动力。我爱劳动，我爱劳动，劳动让人更加幸福，更加的幸福。我爱劳动，我爱劳动，劳动让生活更美好，一切更美好。我爱劳动，我爱劳动，劳动让人更开心，让人更高兴。劳动让人充满活力，充满了动力。我爱劳动，我爱劳动。兄弟们，看我们这个国产大冰箱，给它运到莫纳什大学的学生宿舍里。兄弟们，努力考到莫纳什大学，能用上我给你们送的冰箱。注意，不然碰到这个墙。我爱劳动，我爱劳动，劳动让生活更美好，一切更美好。我爱劳动，我爱劳动，劳动让人更开心，让人更高兴。我爱劳动。送进房间这个环节是要最小心的，尤其是旁边这个墙壁不能碰到。我爱劳动，我爱劳动，劳动让人更加幸福，更加的幸福。兄弟们，看一下这个学生宿舍，这个厕所，这边等会我们要放微波炉，是不是？我们等会要放微波炉。当然是床、桌子。哎呀，感觉还是不如我们国内的大学宿舍，没有那种人情味儿，是不是？没有那种烟火气。我爱劳动，劳动让人充满活力，充满了动力。我爱劳动，我爱劳动，劳动让人更加幸福，更加。地毯式搜索完成，接近200个冰箱，200个微波炉，全部安装到位。生活更美好，一切更美好。我爱劳动，我爱劳动。晚上叔叔喊我到他家吃饭，给他露一手，炒个辣椒炒蛋，辣椒好像没炒熟啊，兄弟们。开灶。